车经过路口，后方拖着一辆红色超跑，这样的场景实在很特殊，路过骑士都忍不住多看几眼。原来几分钟前，超跑就停在路边，拖的人拿着工具帮超跑装上辅助轮，来回确认两边都没问题才拖走。就有民众拍下这张照片，仔细看这车牌，不就是网红超哥曾经在自己 YouTube 影片分享过的超跑吗？下车去买个东西，出来就发现，车子可能就被拖掉了这样。那事实上就是我们自己违规在先嘛，那我们就是照正常程序，然后去报关厂领车这样子，缴罚单领车。网红超哥当时就把车停在新北市中和这个路边，而后来拖掉车来了，确认现场的确就是红线，后来直接把车拖掉走。事发在13号下午3点多，超哥违规临停去买日用品，最后缴了1780元的罚单，而他的超跑要价将近3000万。尽管拖掉程序比照一般的 SOP， 但是过程中拖掉人员也会特别谨慎。我们在车后都会放一些软垫。那比如说要把他的车把它架高的话，我们会用那个千斤顶，然后垫着软垫这样子去撑。其实每台车的作业方法要看现场他怎么评，我们再去做判断，由司机去专业的判断去做。有些超跑底盘较低，为了避免移动过程发生碰撞，原则上会有防护措施，要是有刮伤，拖掉业者得赔偿。超哥的这辆红色超跑过去曾在路上跟骑士发生碰撞造成车祸，这回当街被拖走，再度引发讨论。新北市的陈仁黄金文新北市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